今年42岁的张斌自小生活在嘉峪关长城脚下的村落，在长城边工作近20年，爱上了在嘉峪关修长城这件事儿。现在是嘉峪关丝路长城文化研究院长城保护研究所所长。原来的工作每日步行几十公里追着长城跑，如今是用无人机巡查。随着多种科技新模式的保护措施，让他和团队更加精准地呵护长城本体和载体。4月以来，张斌和同事已多次用无人机对长城周边的库存环境进行了全方位巡查拍照，对长城本体病害现状及发育情况进行勘察监测，测量记录长城表层的病害剥蚀面积。我们现在的对长城这个监测的巡查呢，我们巡查呢是，三方面的巡查，因为对它的本体的巡查，还有对它的附从环境的一个巡查，再一个对它的安全设施的一些巡查。附从环境的安全直接决定了它长城本体的安全，就是看它周围的积木发生没有发生变化，有没有它的历史风貌有没有被人破坏，所以我们就是用无人机。为啥这个积木巡查，我们站在地面上可能你看只能看到，但是我在无人机在空中就能拍到长城跟它周围积木的关系，完了它两边的积木上有啥变化，通过无人机拍摄以后就能对比分析出来。嘉峪关位于甘肃省境内河西走廊，其周边明代长城的类型较为丰富，主要是夯土墙体。野外长城修补后的墙体透气性如何，抗雨蚀能力如何，会不会跟原始墙体发生反应，这些问题都需要每日数据监测作为基础。像巡查过程对这个本体的巡查呢，我们现在就纳入了一个最简单的监测内容，就是一个是用花杆，再一个就是我们用一些干湿度计来测一测，因为最近这个像这两年入水增多以后呢，就是这边的土壤里面的含水率，包括我们墙体里面的含水率肯定比前年要高，通过这个测量看看它的墙体的含水率的是否有变化。近些年来，当地对野外夯土长城的日常保养维护和环境治理一直从未间断。张斌介绍，只有不断监测和日常维护，从源头上解决小病，治理好了就不会生大病，年老的长城才会延年益寿。